赞，但是大家记得给带宝点点关注，加粉丝团灯牌，就送1毛钱的粉丝团灯牌就可以。也不错。没有，要那个。今天结束吧，因为有今天的。慢慢来吧，这是反正我是狼，你不是好人。哦，那是吧？我们是双。好，来第3局机械狼。没看，可以看。可以看，天明真没看。我们今天3局结束，公布一下目前的分数啊。今天3局。因为只有下周最后一周了。对。本月只有下周最后一周的机会了。明天还有1天。明天还有1天，下周还有3天。连胜有上周哥们儿就是负南包换了，他上周负7.5，负7.5，刚来第1周，啊，没算，还没算完，还有今天呢。他装的，他不怕，他铁坦。哦对。大家可以关注一下，我们小景已经发了上次惩罚的预告了，发了一张图。来，机械狼，请各位确认好身份牌。来，变美了。天黑请闭眼。大家还没戒，天黑请闭眼。后位师请举手示意，好，请放下。守卫请睁眼，守卫请你的守护玩家。守卫请闭眼。3名狼人请睁眼。狼人请互相确认图案。I overdrive myself close. I need cash, I'm paying that, doing that. Don't push your fucking hands up. Say I want it, I gotta have it. I want it, I need it, that's like that plastic. Ooh, I'm living lavish. Said I buy everything but a party. Everywhere I go, I'm somewhere. And anything I want, I'm buying. My dad be multiplying today. I don't mind for the first time. 狼人请闭眼。女巫请睁眼。今该名玩家死亡是否是解药？是否是解药？Dropped all my profit. I'ma still find a way I can never shop. These are true, baby. I don't buy no time. Sell a new piece when I'm out on the market. I guess my rent's so good at this car. This a life of a struggle. 机械狼请睁眼，请选择学习女玩家身份。Fuck up the track and get it right back to back the shit when it goes down. Drinks plus a bad mouse and that's okay. Use a track phone and dispose that. 机械狼请睁眼。通灵师请睁眼，请选择查验一名玩家身份。该名玩家身份为通灵师，请闭眼。来，各位玩家，整理表情。这样，现在是上警环节，请上警玩家亮起红灯。上警玩家有1号、2号、3号、4号、5号、6号、7号、8号、9号，12名玩家均上警。现在时间由9号玩家开始发言，9号玩家请发言。
感谢一下投石啊，耽误点时间。感谢范阳卢氏，感谢瑶瑶的微粉雨木，感谢苏三，感谢陈晨一，感谢这个园子，感谢亮亮猪转牙月，感谢晨晨，感谢北燕，感谢梁勺，感谢 B Born， 感谢水燕，感谢不知名，感谢退堂鼓一级演奏家，感谢轩，感谢小万，感谢忧郁的倭瓜，感谢孟小思，然后也感谢这个 Lucas、欧皇哥，还有水燕，还有全体药家军给我投的鲜花啊，拿出来亮相一下，亮相一下，谢谢。大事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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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事故！不好意思啊，那后面那朵花我都等会儿再报。这个冰激凌洒了。还有一件事啊，哥们儿是猎人，手势是这个，12人上井都给我退水，我拿警徽，我来找了啊，过了。好，稍等啊。9号玩家收到歌儿的送花并留言，歌儿拍了拍你的脑袋说：“生日快乐，成长快乐。”收到 Lucas 的送花留言，太子耀生日快乐。收到水燕的送花留言，生日快乐，新的1岁更坚定的冲吧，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收到全体药家军的送花并留言，你且迷着风浪，20年少争朝暮，歌昨日事，归欢喜处。你且追着朝阳，新岁渐长竞奔赴，行来日路，起荣耀图。药家军祝荣耀，23岁生日快乐！谢谢大家，那我就过了。好，有请12号玩家。啊，我验了3号玩家有底牌，我就不想报他的身份了，因为如果没有人跟9号玩家，我不太认为9号玩家是一张什么机械狼学了猎人在这要警徽啊。我觉得9号玩家的底牌可能就是猎人，那9号玩家可能要拿这个警徽了，所以3号玩家的底牌我就不报了。我验3的心路历程是因为3号玩家来这儿2把好人，我觉得他第3把有可能拿狼。我就验了他，然后我觉得3号玩家的底牌应该就是他的那张底牌，我不太觉得他上来就拿一张机械狼学到这张牌，好吧。然后后置位，我觉得12号玩家有点像大哥，开牌之前抿的，然后，哎呀，我是很痛苦啊，因为我想要不然直接给9报，就说9是什么，我觉得他像猎人，要不给9报个猎人，但是万一他是个狼，我就瞎玩了。我想想啊，我报了吧，我直接报了吧，反正没警徽，好吧。3号玩家底牌是女巫，好吧，3的底牌是女巫，然后3那个位置应该可以站边我，然后如果9号玩家能信下我是那个通灵的话，我希望你就可以把警徽让给我。如果9号玩家信不下我的话，我就会退水，把警徽就如果9没有人对跳啊，没有人对跳，我就把警徽给这个9。我这验谁我没法弄啊。我觉得12，我没验12，是因为我觉得12有可能是大哥，我怕我验出他的底牌不一定是他的身份。然后几下听一圈，再听听我验谁吧，好吧？如果我有警徽的话，我目前为止的话，我就随便留一张11，因为万一我有警徽呢，随便留一张后置位的11吧，没有什么别的，就是为了留而留啊。3号玩家底牌是女巫牌啊，所以3直接认了我就，你就告诉他们你是女巫，饮水是谁就行了。然后9号玩家，因为如果没有人跟3号玩家对跳，他就是全场唯一女巫，对不对？那我是不是全场超级通灵？你们就把那个警徽都退一下就行。我目前为止是不退水的啊，我过了。但是狼人不会好心把警徽给你啊。如果你是通灵师的话，狼人肯定要对跳啊，就是编出一套逻辑来对你啊。不对跳的话，怎么可能慈善狼嘛？所以我还是建议，我相信荣耀就是那个状态和想带队的那个心，我觉得他是猎人，就是待会肯定有人会跟你对跳，所以那个到最后还是那个警徽就给9号玩家呗，总比流失好嘛，对吧？那个刚刚那个9号玩家掉东西的时候，那个声响很大，然后我说了岁岁安康，他说了岁岁平安。但是呢，那个声响引起了5号玩家的骚动，4号玩家的骚动，3、2、1是一直愣神的状态，在思考。所以我觉得3如果真是女巫的话，2、1在我这不是太好，因为这种响动都没有引起他们的任何反馈，所以我觉得一定在想些什么，好吧？所以我就在这个位置把这个分享出来，因为刚好有这个事儿嘛，所以就聊一下。毕竟大家是面杀，所以我也会除了纯逻辑，还要再盘一些别的东西。当然，到底是什么身份，就听听你们聊天，我再去定，好吧？我是建议这警徽就给9个，
让小九今天寿星公带队，好吧，过掉。感谢一下木稳，感谢一下木稳投的2个，感谢一下周岩，感谢秋小秋秋，感谢丹青妹妹。我底牌女巫啊，11是饮水，所以现在我的视野是比较清晰的。如果10号玩家是那个通灵师，那么3号玩家就底牌要么是机械女巫，对吧？只能是机械女巫。如果10号玩家是悍跳狼，那3号玩家你要是穿这个女巫的衣服，你就是他的狼同伴，对吧？要么就是他发错了你的身份，你就直接站边后置位就可以了。我现在视野很清晰，我底牌是女巫，11号是我的饮水。其实无非10号玩家你说什么我像什么机械狼，就是因为我跟11前面有一个波交流嘛。11号问我说，我看了他一眼，他说他问12号玩家，他说你觉得我是什么身份？然后我跟11号回答一下，我说我井上再告诉你。然后10号玩家就觉得可能是12号玩家是不是抿11号玩家是什么身份，然后要学11号玩家。我也想拿大哥，可是拿不到10号玩家，没办法。所以我不知道你是那个悍跳的狼人，还是那个查验到了那个机械狼的那个通灵师，所以后面再看一下。但是我对10号玩家有一个质疑，就是你的视野里已经12号玩家是有可能是大哥了，你还在盘3号玩家，你说你觉得3号玩家不是。但原因结果呢，不是说12号玩家你觉得是大哥，而是你觉得3号玩家拿不到那个大哥牌，对吧？所以这是我质疑你的点。但是你的力度确实是比较大的，你一开始先是不想报他的身份，然后又报了他的身份。我底牌是女巫，11是饮水，好吧？先井上就跳出来，因为我觉得10号玩家肯定是这个对3号玩家定义是有错的。3号玩家底牌不是女巫，因为我才是女巫，对吧？我先把这个事情抛出来，过了。我觉得10、12肯定要出一个狼，因为10如果是狼，12是不可能是10的狼队友的，他就不知道10有没有发中，他不可能跳女巫。那只有10是真通灵，验了3号是女巫，12才可能提前走位跳一个女巫，所以10、12肯定出一个。但是12为什么要给11发饮水？11的发言当中没有找到太多的他战不战10或者之类的信息。然后我自己抿人的分享是，我觉得4是狼，因为开牌前7号说分不够了，我这把要跳身份站边，4号脸一下就垮下来了，一下就完了，这把要输了。然后开牌的时候，4号听到9号是猎人，然后说9号要拿警徽的时候笑特别开心，我也不知道有啥可开心的，也未必能归队，所以我觉得4号是狼。然后听3号报自己身份再说吧，我觉得10、12肯定要出一个狼，然后4号是我抿杀的狼，然后其他没啥了。10号也没觉得像，也没觉得不像，就是中规中矩，报了个身份干啥的，然后我过了。谢谢 QQQQ 的投食，谢谢5个9的投食，谢谢 Leo 的投食，谢谢车车的投食，谢谢秋小秋秋的投食。我是个通灵，验了1号玩家是个查杀。然后我为什么验1呢？因为端午节嘛，我感觉到第三局的时候大家已经快忘了，但是我心中一直记着那个甜咸粽子之争，我一直记得那几个爱吃咸粽的人，1号、5号、6号还有9号，我就选了一张我觉得3局体验比较好的一张牌，1号玩家，而且我抿了2张牌，1、5，我觉得1、5都不太好，所以我就验了这张1号玩家。1号玩家是张狼，但是他的发言大家应该也能听出来吧，因为他说10、12里面一定出一个狼，其实不是的。首先我是个通灵，我只是说他的发言不是，是什么原因呢？是因为他的视角，他如果是个好人，在他的视角是10有可能是个真通灵，12可能是个真女巫，10号玩家是验到3号玩家为一张机械女巫的，所以他点10跟12一定出一张狼，这个视角就不是个好人的视角，所以我告诉他是个狼的视角，然后我是个通灵，我验了他是一张狼人牌。10号玩家我认为是个悍跳，然后女巫的话我不知道，因为我不知道3号玩家会不会认这张女巫，有可能10就是发崩了，3号玩家就是非女巫的一张好人牌，那如果这样的话12就为真女巫嘛。但是3认了这个女巫的话，我就得再听听。不是听他俩谁是女巫，因为他俩是互读的关系，我是听听外置位的牌，好吧？就是如果3认了这个女巫，3跟12就去互读就行了。如果3不认这个女巫，那就是今天晚上12号玩家就把10号玩家读一下。我觉得11是好人，
是因为我现在不知道12是不是女巫啊，所以他发你这个饮水，并不知道你是不是饮水，是因为你在点1、2、3的时候，你说你不知道1、2、3都在想什么。3号玩家可能接了10的金水在想。我在想什么？是因为我在想1号玩家是张狼，我在想验了他这个是个大狼小狼，然后1号玩家在想什么？他是个狼，我也不知道他在想什么，但肯定心事重重。所以我觉得11号玩家在点1、2、3的时候，我认为他是像好人。我觉得11是我前缀听的好人，然后我肯定是拿不到警徽了，因为我有一张查杀，然后有张狼人跟我悍跳，所以一会儿发言差不多到8闹的时候，我会为9号玩家推水，好吧？我会把这把带队的机会交给你。然后我也给你点了你的1号玩家是一张狼人牌，然后10号是个悍跳。我再听听3的发言吧。外置位我没有听，不能做过多的评价，但是前面的牌我都评价了。我眼中的2狼是1号跟10号都找到了，过了。啊，谢谢那个伤心消消乐的投食啊！我是吃刀的女巫哎，哥们儿，我晚上中刀了。所以你肯定是死定了呀，机械女巫。然后哇，我没有毒人啊，我本来是想毒反水的，啊，我真想毒你，但我想了一下，我就来1天，然后我刚记得开局之前时间好像是10点47，我就没有毒人。所以你发这个身份确实力度对我来说是很大的啊，但我觉得1号玩家你的发言是纯胡说八道，因为你的发言啊，你的发言是4号玩家在拿牌之前说。拿牌之后说7号玩家是要跳身份站边，所以说4号玩家是狼。这一点为什么能得出来呢？因为4号玩家看完牌以后，他又不知道7号玩家是什么身份，对不对？他眼里面都还没有见到他呀，怎么会在你眼里面他就一定是一个定狼的呢？反正我是吃到的女巫，然后那个12号玩家，今天你们可以不用分预言家，可以直接把12号玩家投了嘛，待会儿死讯一宣布可以，但是这个力度确实在，所以即便我觉得1号玩家有可能是狼，但我仍然会通过这个力度去站边10号玩家。然后我确实没有毒人啊，所以如果待会儿没有，待会儿就肯定是我单死，这板子应该是有守卫的啊，所以如果是平安夜的话。那也没办法，我觉得还可以再活一轮，但我觉得好像没有人会第1天晚上守我，对吧？但我确实是没有毒人。如果我要毒的话，我是想毒水子姐的，真的，当时我真想毒你的。井上的发言其实3跟10里面，我在这个地方没有办法，因为我只会去站边10号玩家，即便3号玩家你的发言在我这里其实还可以我会把这个水退给10号玩家然后那个大家可以直接把那个警徽给9号玩家因为9号玩家今天生日我觉得可以大家把这个面子卖一卖了，对不对？然后这没关系，别紧张，不是明天还有1天吗？明天那个最后1天的最后一局发挥不好的人才会被喷1周，没关系的，大胆一点今天你过生日，你最大嘛，对吧？荣耀然后那个我过了，你发言吧，你跟7号玩家有场外，那个我现在可以站在道德制高点那个喷你不那我过了，你整吧。你不用喷我你不用喷我，我马上自爆了，我不跟你们玩，我不知道你们是什么意思，玩不了。我晚上说杀他女巫，然后我不知道前面的跳的哪都是，那怎么玩嘛？然后我不知道谁是女巫，我也不知道是啥情况，反正我得完全出去了，我也不知道你们是什么情况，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你没读吧？你没读我就说一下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两局竞争大师赛的机械狼都一定要挑预言家，为什么？你这井下躲着不就完了吗？打假赛是吧？放心，9号等会就杀你啊！你来开枪直接带，我也不知道谁是我队友。那这样我不自爆了，你直接在井上别归我，这个可以吧？我不自爆，那说的好像你能带准一样啊？什么情况？你们我不知道谁是我队友我都忘了，反正12肯定不是我队友，我不知道他来干嘛的。12肯定不是我队友。如果你学了女巫，我也应该自爆，要不然你第1天要被投了，对不对？你读的对吗？没必要呀。你不说没读了我他妈自爆还来个小吞毒吧？强哥。你到底读没读，强哥？我不是猎人，我也不知道我手是朝上还朝下，反正我各个狼队友看上去都很安全，你知道吧？我想今天徐彦宇不在，应该很安全吧？我现在有点慌，你知道吧？
给我明明卦象。你知道，哎，你摸完牌我看都不敢看你，你知道吧？晚上狼人睁眼杀你，你知道？你到底有没有读好，哥哥？你刚好好跟我说，读没读？哎呀，你爹没读。行，那我信你了，我听听发言，听听守卫在哪里，好不好？女巫、通灵师他们肯定要跳一个，还有一个守卫。让我想想，等会儿如果平安夜，我直接把桌子掀了，我不允许有守卫和我有一样的操作，你知道吧？圈圈是不是感觉有点笑不带他出来？如果这局你是好人又要输了，是不是？你发两句，好不好？别用道德制高点跟我说，好不好？我刚才看七，我就看七是不是大哥，我就跟你直说，七要不是大哥，我觉得大雷也不灵了，好吧？不要对话。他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我打电话问弹幕，我出去看一下，我怎么知道他是什么？长男是什么？我能知道吗？苏亚欣，这一把不会有人乱玩，说验了他是什么验了什么饮水乱报吧？就这样，我马上自爆了，你弄一弄，我马上出去了，我看一下过掉。花送我一个。4号玩家收到潘莹的花并留言，好起来了，冲外搂一组负，收网。收网。5号玩家是潘莹。长男什么意思？他觉得10是通灵师，所以跳的吧？他要自爆了呀，初一呀。小9号，你玩的是姐姐的命，姐姐是好人这把。如果我是狼，我肯定希望你可以，反正我是好人嘛，肯定是希望你归队；我是狼嘛，肯定希望你归错，对吧？别的没有了。但是井上确实有2个跳女巫，但你刚刚跟12对话真的很像不认识他，你是真的，你想说你都说要打电话给他了，真的非常像不认识他，那也没那么多位置了。那这把歪哥真心换真心。得是好人了吧，歪哥？我是好人，不多说了，他都要自爆过了。6号玩家请发言。我谢下投石啊，谢谢车，谢谢阿莫西林，然后谢谢酸橙柠檬的投石。如果3号玩家你真的是女巫啊，那个我在这里对你致以最崇高的歉意，因为你拿完牌之后，我边上应该周围的所有人应该都能听得到我说去砍你。对不起，有点爱显摆了，这个道歉。如果你真是女巫，真那个被砍着了，那真的我得负点责任啊！对不起，我只是说着玩玩的，没想到你真是。但我是好人啊，别人都占2了，那你们那个到8号玩家发言时候给他一个自爆的时间吧，好不好？当然我们也可以，哦不对，他那个到时候会有个退水自爆环节，好像也没有办法玩那个招数，玩不了那个，玩不了。那怎么说？没啥说的呀。我反正我站边2，1号玩家。那我最近就是学到一些新的东西，给你分享一下，让你好进步一下，对吧？哥哥还是比较关心弟弟的成长的，就是你好人时候听发言的神情表情跟狼人不一样不一样。然后你回头可以看一看那个复盘的时候，感受一下，真的很不一样。然后其他没啥，过了。7号玩家请发言。谢谢戈尔和卢卡斯投石，我觉得你就别自爆，原因是因为现在其实所有人身份都明的，你们就因为现在是这样，因为12号一定认为10号是真通灵，所以他在那个位置悍跳女巫，然后但是他不知道，因为你不认你的队里面没有他嘛，所以他是机械狼啊，所以那他底牌是什么呢？他有可能是机械女巫，所以你们就狼人到井下开个会，你们就直接把战术商量，比如今天砍谁，明天毒谁，因为现在你看认2号是通灵。那1和10不都裸出来了吗？那12机械狼不是都明了吗？你自爆没意义，你还不如跟12号商量毒谁呢？别帮匡昌给你狼队友毒了，那不是更输吗？所以你们不如就是这意思吗？但是12号如果不是那个机械女巫，你们就感觉刀有点难，还得跟守卫去那个，我是这么建议的，因为确实我感觉12号感觉井上他觉得有可能，我猜呢，觉得10号是真通灵，然后呢他那个位置直接悍跳了女巫，但没想到。狼队第一天砍了3号还没毒人，这都是表面情况，具体得等那个法官宣布信息。那你自爆干嘛？你们就直接商量呗，就按照你们就等12号发言看他是什么，你们就聊呗。他要是机械女巫，然后呢他就说那你看晚上我毒个谁行不行？然后你们再说那你毒这谁不行？你毒谁我砍谁不就完了吗？是这意思吧？因为身份都明了，因为狼队都裸了第一天，我是这么建议的。
但是万一他真毒了你，你要是吞不吞呢，我就不建议啊。我不知道，我确实不知道。我就认为现在的形势，你们狼队4个蟑螂都裸了，那你们就聊嘛。不是4张狼，4张狼人牌，4张狼人牌都裸了，所以你们就聊聊怎么晚上怎么砍人，怎么毒人。要不是机械女巫，你们确实难受，因为有个守卫在啊。我大概就这样。反正我听听9号点狼坑嘛，我觉得应该点不错，我过了。谢谢昵称，谢谢 FY223，我在发言，也没啥言好发哦，好像战变2可不就是1、4、10、12吗？这位查莎老师，这位任狼老师，这位悍跳女巫的老师，这位悍跳老师，那就看你自己选呗。是白天怎么说？但我觉得3应该没毒你，他都那么说了，应该没毒你。那你们选一选吧。我先退水，先退个水。所有井上玩家发言结束，退水自爆环节。5、4、3、2、1。仍在井上的玩家有4号、9号、10号、12号、1号、4号、9号、10号、12号。警徽流失。作业3号玩家死亡，没有烟。对不起，请留言。3号玩家死亡，请留言。我没毒人，确实是因为，其实我知道发牌之前我就知道我自己是女巫啊，就真的，我发牌之前我就知道自己是女巫，所以我都没有演。这么跟你们吹牛逼，因为我知道就是有的人他不是有那个什么蔑视女巫的东西在吗？对吧？所以我其实我都知道有可能我会迟到啊，真的。但是我说想读反水是真的，但是我后来想了一下，确实没有必要啊，真没有必要。然后就是这会儿说这个是不是有点太矫情了？我是真希望大家越来越好啊。然后可能最后一把，因为我没毒人，可能会影响那个胜负嘛。因为我看大家是不是就是这个算分的时候会去那恐怖密室嘛，挺好的，节目效果挺好的。然后偶尔会刷到，我感谢了，偶尔会刷到大家的视频，其实还是挺感慨的啊。因为有可能我不是退圈了啊，7号，你他妈上次帮我退了，我他妈打 CSGO 1000条弹幕里9998条都问我为啥退了，就是你说的，我没退，我偶尔还是回来玩的啊。然后那我就走了，我把东西打包一下，车费给我报一下啊。那个12号玩家有没有可能是那个什么狼枪啊？你能不能是那个不是机械女巫呀？你是盯着我整呗？是第2把也就是给我发个金水，第3把盯着我学，盯着我整呗。然后那个没别的了，那个我希望他不是机械女巫，因为他是机械女巫，他们是几刀呀？4刀还是5刀啊？啊，我死了以后3个什么4个狼3刀4刀，因为他还毒一个，那他们就相当于拍刀了嘛，对吧？啊，我过了。干啥呀？出去。没事。3号玩家遗言结束，本局游戏没有警徽，现在依据时间随机发言，由8号玩家开始发言。8号玩家请发言。我不是守卫，别看我。你找守卫呗，完事儿了。看12是狼王还是机械女巫，反正12留到最后出嘛，12机械狼。那也没啥能聊的了，这好人能聊啥呀？耀子没想到吧？你这个没想到是这个局面吧？我谁能想到呢？真心换真心，爱不是守卫，好吗？真心换真心。那没啥了呀，你过呗，让狼开会吧，我过了。什么意思啊？好不容易拿把猎人12人上井，本来今天我大好展现时机，这哐哐当主角，那7号玩家让我点狼坑，8号玩家全给我点完了，什么意思啊？那我要不站边一下10号老姐姐？我没办法调守卫了，我是守卫，然后先把这个玩的好的投一下，再把这个长得丑的投一下，然后呢，把你留着，让你把你留着，最后投你，先把4号投一下，然后再把10号投一下，
12号疑似机械狼枪嘛，不知道他在玩什么，然后就12号就最后投，然后再把你投了，最后再投12，那就现在很考验守卫的功底了。我的枪口呢，永远对准那个小板牙、小牙摔那个，就你1号啊，我倒牌了，我一枪就把你带了，这把聊的爆的不能再爆了，可惜不是我这个位置点出来，你前面有人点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我是枪啊，感谢一下这个。这个全体药家军送的一个大花的投石啊，不是投的鲜花啊，刚才那个就是为了爆这个鲜花，等会儿我把他们全部想办法给运回家啊，然后那个也谢谢大家，那个我就过了啊，今天我订个票，今天先把4投了，好人今天投4，井上任狼那个自爆狼，好吧，今天投4，好我就过了。我知道观众朋友们现在可能觉得很无趣啊，觉得我们在撑时长，但是有些话我不吐不快，朋友们。第一天夜里砍3的时候，4号玩家根本就没有说3是女巫，他说3是守卫，他说砍3，他根本没说3是女巫，是我说3是女巫，调监控，直接调监控，是我说3是女巫。然后我想问一下长南老师，上一次跳白痴，这次跳女巫是为什么？你跟7配合不好，你跟我也配合不好吗？这到底哪儿出了问题呀？我发言有这样吗？通灵师吗？全场除了你，没人认为我是通灵师啊！就大哥觉得我通灵师，为啥呀，哥？你就是个啥？你就默默的，你在后面苟住不行吗？为什么呀？我真的想不明白。我难得没发爆一回。难得，朋友们，而且我觉得我井上演的很好。我说，哎，我是爆呀，哎，我不爆呀，我爆呀，我不爆呀，我马上就要自爆了，受不了了。长达老师，你就告诉我们你学的谁就行了，然后我们商量上怎么刀。我真的是，那是谁是那个 lucky 的守卫呢？全老师，这种好事肯定有你。我不知道是谁啊，王哥找吧，好吧。小九挺帅，哥们儿枪口朝上，你这辈子开不出来，你给我压火，受不了了。歪哥还说我们4只蟑螂，我也是没明白。行吧，听听长大老师跟我们聊一下，你不会学的11是个平民吧？啊，不会是这种情况吧？我今天身体很不舒服，我是真的有点想吐，我过了，可以，过掉。不是这样子，你是狼队友，你井上点我是大哥嘛，所以我就想着是，我学的是机械平民，我学的8机械平民，对吧？第一次拿，我可以给你们排一个坑，8不是守卫。我可以给你们排个坑，那只能这样子啊！我只能是我跳女巫，其实在我的视野里，我想让他们以为我是机械守卫，所以是这么打。哎，反正就没配合好，确实没配合好嘛，也有我的问题，对吧？水反正只能跟你 say 个 sorry， 那没办法，对吧？没配合好。我觉得11不是守卫，歪哥像不像守卫呢？我觉得守卫可能出在5、6里面吧。个人觉得守卫可能出在5、6里面。反正就是我们现在拼刀嘛，守卫手中平安夜我们就交牌，然后如果要是守卫没有手中平安夜的话，我们还有的打嘛，对吧？我们3刀嘛，现在就是。我告诉你们8是平民，因为我想就是冲破那个8的宿命。我第二次拿机械狼，但是之前他们跟我直播的时候说让我学8嘛，我就学了个8。我告诉你们以后千万不要学8。对不起狼队，不好意思过了。虽然你这么诚恳，但是我还是在怀疑你不会装大哥吧？你要装大哥，我们的就显得太呆了。我上周5双刀大哥悍跳，这时候就被查杀了。我觉得5肯定是身份，我觉得他如果装大哥，5就是我们大哥。一会儿5要跳大哥，我就相信5是大哥。然后。57，我觉得是57，因为刚刚那个发3号女巫的时候，5号在那偷笑，不知道笑啥，也不知道笑啥。我是有理有据的觉得12可能装大哥，因为给3发女巫的时候5在偷笑，我怀疑5号学了3，然后在那偷笑，发对了。哦，然后没事儿，这当没说过了。
都知道你周六要和徐姐带货，也不用在这么强调自己的极限逻辑吧，直接向徐姐靠拢。那周六大家就关注一下他跟徐姐的带货，好吧？那个，我觉得长南不是机械平民就是机械女巫。但我觉得他可能不会骗狼，可能真的是个机械平民吧，但无所谓，只要狼不自爆，我们的票只能投12嘛，因为他不太可能是机械枪，不能是机械枪在那个位置，还认反水是个他狼队友跳女巫，不可能这样子的，所以就只要狼不自爆就投12，但我估计狼会自爆的，可能我预言家拿不到警徽就是我的宿命，就跟反水悍跳也永远拿不到警徽一样，即使他今天发对身份了，还是拿不到警徽，这就是宿命，那就没有了，投一下12吧，过吧。首先，水水，你说的是要给7发守卫，我说的砍3啊，你是不是以为没录像？你随便说是吧？不，长南老师，我跟你说，你是什么机械？只要他是女巫，你第一天都死了。我们后面一群，你知道吧？你肯定你饮水报的也不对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不重要。然后他是谎报的大哥。我还希望他不是大哥呢，那我们投他，要不你自爆杀他。你们两个，你们带货是不是？他是好人骗大哥，那我们那个真大哥在干嘛？看着他骗我们，他也不出来说。然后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长南老师，我会跟你说一下，什么叫搏刀？是守卫跳了那个叫搏刀，我们还得找，你知道吗？你排的那个人是我唯一排的，8肯定不是守卫。你知道什么叫搏刀吗，长南老师？我希望你这一盘好好付，好吧？你给我付4天，你知道行不行？即使他是通灵师，他是女巫，和你机械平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又没技能，你肯定不是机械女巫。你机械女巫，你怎么会跳嘛？你是什么意思？天天闽狼队友是狼，我还没发言就说我倒钩，说我双刀狼，你也不是人，你也去死啊！圈圈什么意思？害怕我杀你，想让我有一个小信息，圈圈说让他卸完投石之后再杀他，就是有点做作的样子了啊，有点做作。让我想想，第一局舒雅欣是那个九尾狐，刚才那一局是什么兵？骑士。你长得帅也不可能3把都是，先把你排了。OK， 你现在可以出去了，舒雅欣，你是平民，你也可以出去了。当然在开会，你不会以为是在弄时长，而且我等会得自爆，要不自爆没办法商量，你知道吧？那怎么说？我说白天杀5，守卫守一下他。你们在说什么呀？肯定在开会，你以为在干嘛？你卸一下头绳，帮忙吧，你都输8把，也不差这1把了。你听我说，你先好好说。刚才我跟玩具枪真心换真心了，好吧？这样。你告诉我是不是守卫，我们告诉你我们杀谁，好不好？不要搞嘞！你看你这好人都不负责任，你看预言家就在那摆了，猎人也在那边摆了，他们都在那边摆，就你一个守卫在那边独自在那边演，好不好？帮忙，康桑思密达，我掉。谢谢毛肚，谢谢秋小球球，谢谢毛球球，谢谢小 Z， 谢谢车的投食。我是你们大哥，我学了1。没有，我跟他说的是那个让他不要自爆，让大家发言，然后卸下头饰，因为我知道你们不是很快就结束了吗？好不好？加油，王哥！我什么时候说这么轻？给你看一下，好了，不要浪费大家时间了，你们就赶紧搞一搞，然后让他们发言。我是想卸下头饰啊，感谢大家投食。那个我说一下啊，我都忘了，明天中午12点，那个我得去带个货，朋友们，明天中午12点我得带货，先别关注周6带货不带货了，中午12点我有一个带货，然后那个朋友们就算就是可能啊家里就是货比较充源，也可以过来看一看，捧人场，捧人气也是非常非常关键的。然后我守卫啊，来，我们今天就干，等会儿我就必守一个平安夜，我现在告诉你我是守卫，我就直说了。不信是吧？我真守卫，真心换真心。因为我说简单点，我只需要我告诉你，我第一天空手，我第一天就等会儿我会空手，你们肯定是在2和我直接砍嘛，你们不可能先砍9。
我一定空手。但你好像也不信，反正我真守卫。因为我跟你说，我现在跟你说了守卫，我就想跟你们赌，就想玩帅的，就要玩狂的那种。然后呢，结果你没信，或者我多少守住平安夜。第一，我守住平安夜，你们就是我就直接就是你要互联网思维就直接上素材了，你们到时候就是我的背景板，各位啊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没信，那你们依然也上背景板，那这当然不是我的素材，因为我没守住平安夜。好吧，就这样过了。那这么说，守卫他不守人，都有可能赢呗，是不是？就是如果要是没找到的话，那没什么了，那就这样呗，你就那个吧，好，4号玩家福报，请各位佩戴好面具。各位弹幕老师，大家可以下载一下右下角的小手柄器件。我们本局结束会给大家发一个抽1888的福袋，大家抓紧时间可以下载好，然后我们结束可以抽一下。黑黑请闭眼，守卫请睁眼，守卫举起的守护玩家。守卫请闭眼。狼人请睁眼，狼人请选击杀目标。他就是在装逼，他就是在装啊！因为我他是真手想想。关一下摄头，现在关一下摄头。哈哈！没错，杀了他还得找，长痛不如短痛，长痛不如短，杀了他还得找。虎皮砍吧。你选一个，你选一个。那你觉得嘞？你觉得？哦，我操！那就是拍刀了，其实。拍了是吧？来，并刀来。我不能说话是吧？宝宝的废物啊！我能说话吗？我不能说话。你守自己的吗？你们就定了是5算，好，那就狼队阵营交牌。我是啊，是我。狼队阵营拍刀失败，他守的通灵士。他肯定不会自首，一定找到他就输。只能是51里面。他学11，我们倒赢了。公布揭晓吧，好，来，趁你们没走，可以听一下自己的分数啊，可以听一下自己的分数。我们经过这2天的角逐，我们目前1号陈明俊是-2分，2号耿雪儿是9分，然后锵锵是才来，所以先锵锵今天是1分，然后王宝宝目前总分6月是-3，然后圈圈是-2.5， 6号 K4 是3.5，戴宝是4分，牛肉干是3分，荣耀是-5.5分，反水目前是0分。我多少？-5.5。啊，反水目前是0分，舒亚信是0分，长南是-3分啊。这是我们今天12位嘉宾通过2天的6月的总分啊。好，本月冠军是我。然后我们上一局狼队阵营拍刀失败，好人阵营获胜。在复盘之前，大家抓紧时间下一下右下角的小手柄，几秒钟就能下好。下载好之后，准备发1888的福袋了，所以大家抓紧时间下好，然后准备2张截图，一张是手机桌面有游戏的截图，另一张是玩游戏的截图。唯一一个福袋里中抖币的宝宝，1分钟之内私信 JY 袋鼠的后台就可以获得1888，所以大家抓紧时间下一下右下角的小手柄。
那虽然大家都知道结果，但是还是得给大家复一下盘。本局游戏好人阵营获胜。本局游戏狼人为1号、4号、10号、12号，守卫为11号，通灵师为2号，女巫为3号，猎人为9号，5、6、7、8为4张平民牌。11号守卫首页选择空手，狼队阵营击杀3号女巫，3号女巫没有选择开读，2号通灵师查验1号为狼人身份，12号机械狼学习，8号平民成为机械平民。井上竞选环节，狼队阵型由于12名玩家均上井，狼队阵型隐名，所以警徽流失。第一天白天，3号女巫单死。发言阶段，4号狼人选择自爆。入夜，11号守卫守护2号通灵师，狼队阵营选择拍刀。狼队阵营是在5号和11号里选择找守卫的，拍刀5号平民，狼队阵营拍刀失败，游戏结束，好人阵营获胜。那我们今天的3局这样了。今天大木老师如果觉得看得开心的话，可以多去我们的超话京城大师赛发帖，发表一下，分享一下自己的感想。然后想跟代宝聊聊天，分享自己感想，可以去樱桃布丁的直播间。然后大家，我们今天还有一点时间，我们9号玩家生日还没有结束，大家也记得去9号玩家直播间祝他生日快乐。那没有关注我们小金杂货铺的，在我们屏幕下方啊，大家一定要记得关注一下小金杂货铺。我们明天中午12点是我们的销冠狂少，我们的 KS 明天中午有一场带货，所以大家记得关注一下。明天中午12点 KS 的带货。对，然后拜拜，然后谢一下呱呱车车3你和萨的给我的投食。然后今天确实就是有一点不太舒服，然后跟大木老师说一声不好意思。祝大家端午安康。然后今天嘉宾也通过你们的投票都吃到了甜粽子，虽然还是有人偷偷吃了咸粽，但是每一个嘉宾都吃到了端午节的粽子。祝各位弹幕前的观众朋友们端午安康，祝你们端午节快乐。那大家记得赶紧参与一下我们的福袋，给代宝点点关注，关注一下周外大师直播间。我们明天晚上7点半同一时间还是要在这里见面的，大家记得给代宝加一下粉丝团灯牌，拥有一个小红牌子1毛钱的粉丝团灯牌就可以。也记得关注我们的官方账号抖音京城大师赛，记得关注我们的官方带货直播间。明天中午12点小金杂货铺，我们明天周五中午有一场狂少的带货直播，然后我们周六12点还有一场我们2位陈明俊和徐言宇给大家带来的极限，可能是不知道他们带货会不会盘极限逻辑啊，所以大家也可以去关注一下我们的小金杂货铺，周五和周六中午12点都有带货直播。谢谢各位弹幕老师支持。最后记得关注我们的官博京城大师赛，我们大师赛、小师赛和带货的阵容都会在我们的官博京城大师赛发布，所以大家记得关注我们的官博，关注我们的官方抖音，也记得一定要关注 JY 带师还在直播间的弹幕老师，记得关注一下 JY 带师的直播间。那最后感谢我们的冠名商饭狼视频狼人杀，在家也能玩面杀。大家明天晚上同一时间在这里不见不散。